主后2023年10月初1，每日圣安讲读经，忍耐到底第4课。圣经咱做伙来听读雅各书第5章第7节到11节。所以，兄弟姊妹，着忍耐到主的来临。恁看，农夫安怎听候田里宝贵的收成，伊耐心听候春林秋雨。恁嘛着忍耐，恁的心着坚定，因为主的来临近啊。兄弟姊妹，毋通互相埋怨，才免受上帝审判。恁看，审判者徛伫门口啦。兄弟姊妹，着用遐个奉主的名讲话的先知做忍受苦难的模样。遐个吞忍到尾的人，咱看因做有福气。恁捌听见约伯的忍耐，知主最后有安怎甲伊照顾，因为主充满怜悯甲慈爱。忍耐到底第4课。雅各书第5章一开始，雅各责备有钱人对散车人的欺压，严厉指出因得要互家己的欲望饲肥，等待屠宰的日子。今仔日的经文劝勉受欺压的信徒，必须专心忍耐，抱着坚定的希望，听候主的搁再来，得到拯救，拄亲像农夫耐心地等待田里宝贵的出产，耐心地仰望春林秋雨。伫巴勒斯坦地区，每年10月、11月是秋雨的季节，农民通常会伫这进前夜种，等待秋雨降临，通好互种子布芽生长。过年4、5月是春雨的季节，春林降临以后，就是收割的时节。作者用农作物的成长做例，劝勉当当时受苦的信徒，爱亲像农夫共款，耐心等待上帝的作为，因为当上帝的拯救时间一个到，审判就会来临。雅各和当当时的基督徒拢深信，主要再来的日子就真紧会临到。因为安尼，雅各吩咐信徒，伫试炼中必须忍耐，爱抱着坚定的希望，稳固持守信心。伫等待的时阵，莫互相埋怨，莫评断人，免得家己受审判。伊也举证先知忠心奉主的名讲话，忍受苦难的例。吩咐信徒爱学习先知受苦和忍耐的模样，最后得到上帝赐福。雅各用约伯的受苦和忍耐做例，说明忍耐到底是有福气的。虽然约伯捌伫苦难中宣称伊会无辜，伊却毋捌放下对上帝的信心。因为安尼，上帝后来用满满的怜悯和慈爱看顾伊。有一寡人因为人性的软弱，伫金钱管理正做压迫者。这种来自同性兄弟的欺压，实在互人恶得忍受。总是雅各劝勉受欺压的散车困苦信徒，莫抱怨家己的难处。也莫互相埋怨，搁较莫彼此攻击，因为上帝有伊家己的计划甲惩罚的时刻。伫困苦的环境压力下面，埋怨往往诚侪宣泄情绪的出口。
毋过这也是一种试探，因为安尼，雅各提醒信徒爱约束家己，莫互相埋怨，免得受上帝审判。忍耐抱着坚定的希望，是对上帝有信心，因为上帝是充满怜悯和慈爱的上帝。有一段时间，电影流行施行正义的剧情，描述司法无法度伸张正义的时，受害者也是正义人士，就决定透过私刑来制裁歹人。看到歹人遭受报应，往往大快人心。毋过，所谓正义人士伫咧伸张正义的过程，手段常常搁较凶悍，搁殃及真侪无辜的人。这互咱反思：当人高举正义大旗，对歹人施以超过分寸的报复，家己减毋是诚侪加害者。检察因动用私刑的初心，是想要互公义伸张。做一人无应该为报复找借口，因为以暴制暴的结果，反倒互家己成做压迫者。忍耐毋是固执勇敢，是爱耐心听候主。雅各鼓励咱爱忍受苦难，因为上帝满有怜悯甲慈悲，罗马会赐福互咱。默想，面对压迫的时，除了期待上帝作为，我还会当做甚物？面对压迫的时，除了期待上帝作为，我还会当做甚物？咱来祈祷，主上帝，求你帮助我伫公义未伸张的时，袂因为愤怒就选择复仇，反倒是用信心、忍耐听候你的时间和行动。奉主的名求，阿们。愿上帝赐福你，身心灵拢永行平安。